他不是淑妃娘娘的亲哥哥吗？我担心秀秀会出事儿。人家秋琪不是有皇上吗？你少了句词儿。我就是这句词儿。你不加那句了吗？我那是说错了。你加不加？不加。那从这儿来来。啥呀？那块鱼，像不像你？ 送我的礼物，我凭什么送你礼物啊？我又不欠你的，你别让他碰瓷儿啊！今天是我的生辰，那你刚刚不早说呀？我什么都没准备。没事，你就是上天送给我最好的礼物。 早上吃的是屎包，这么恶心！你赶紧走吧，孤男寡女的，不处一室影响我生育。生育？咋了？想什么呢？你不想死？起来！慢。 三二一，开始。你也是。啥？我也是。是什么呀？是蠢驴。什么意思啊？说你是蠢驴呗，什么意思？蠢驴。